条路，一座山，一条河，一只小船，一个我。哎，师傅，这个这样怎么看一下？什么不准？你拿这个怎么准？我这个2000块买的水瓶，什么不准啊2000块的，这个能准吗？我这2000块钱买的东西，我还是不相信这个，我还是相信我们这个一脚就，来，你看一下。前的那条路，我悄悄地看差这么多，这是不行，我看。就说你们这些年轻人啊，老是相信这些仪器啊。刚才准的，怎么现在又不准了？那我还是拿我这个来看一下，这个毕竟是我们祖先留下来的这个方法，流传那么久了。啊，现在我教一下你怎么做啊。我拿的时候就拿地板上面不要动了，下面呢就让它那个转啊，自己转，慢慢定下来啊就可以了。啊，看的时候我们往下看，一直看下去，这样啊准了就表示准。还是个老古董，对啊实用哦。这肯定了，我们祖先传下来的，这个传到现在还是有人用。你拿那个东西虽然方便，但是也会有坏的时候。那我看看，想把它扔掉。扔掉也不用，但是还是要以个这为准，那个只是作为方便。那你来试一下，看看是不是这个会比那个好一点。这个借给我用就行了，放在这里。